左边，左边。方言，你知道吗？在认识你之前，我的生活里面只有工作。直到你闯进来，把我的生活搞得一团乱。那个时候，我只有一个想法，就是把你赶出去。 但当你真的搬走了，我才发现，原来有你的日子是那么的有趣，那么的温暖。对不起，原谅我的后知后觉。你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让我带你去看每一场星空，每一场雪？ 方言我喜欢你。嗯，这下妥了。雪下的那么深，下的那么认真，倒映出你们两个人的伤痕。昨天的雪下的怎么样？ 凉了，真凉了。昨天我表白的时候你去哪儿了？我看你表白的时候挺顺利的，我也没想当电灯泡就先走了。<师>对不起，每一次你的不能喜欢你。就这一颗心牵挂，只不过。 需要我吗还要多久才能放下努力试探也没办法不能喜欢你那就说明喜欢你对他来说是个挺困难的事儿不过不至于啊 虽说你脾气大了点儿，恋爱经验少点儿，工作性质特殊点儿，但是也不妨碍、嗯，不妨碍可以相处相处。干嘛去？啊？新项目策划会。新项目在哪儿啊？你手上。呃，我们这个策划呢？ 更多的是考量了女性观众的这个观影习惯，所以呢，呃，我是，啊，那，呃，这就是我们策划部门推选出来的最适合明年七夕前后上映的项目了啊，呃，请石总指示。呃，石总，石总，啊！啊，那个。 我们大致已经明白了，那就先这样，你们先走吧。我和石总再考虑考虑，好吧？嗯，好，好，<那>好好走吧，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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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等一下，嗯，回来。<laughs> 我想问你一个内容层面的问题，一个关于女主动机的问题。你刚刚说，男主为了女主放弃了原来的生活。 违背了自己的原则，还做了很多自己从来没有做过的事情。那为什么女主还没有为之动心？你不是说女主一直对男主是有好感的吗？既然误会已经解除，为什么他们没有在一起？嗯，我得你不差，是挺好的。你来回答。你站在女性的角度出发，一个愿意为你违背原则、尝试新鲜事物的。 长得不错，还有钱，还爱你的男的跟你表白，你为什么会拒绝？为什么？石总，对不起，我以后再也不敢在上班的时间谈恋爱了。我错了，我以后再也不敢了。坐下。我们做电影讲究的是什么？讲究的是内容的合理性。现在情感走向合理吗？合理吗？ 所有人，三天之内重新交一份修改版给我，分析力求详尽。改后版和这版我都要，不要让我失望。不是，不是，老板这是怎么了？都是爱情惹的祸。